到门白来了，老费，我这是你认真呢。大家好，我是三少，我是小飞，我是东东。今儿咱买了8斤鳝鱼，又买了2-3斤大虾。今儿咱给小孩做个鳝鱼吃，走。小飞，有你。再洗一遍。接下来咱开始点火，叫鳝鱼炸一下。小飞，你点火吧。好，好。点火。叫鱼到里边，这鳝鱼下里边，快投，捞出来。兄弟们，这照理可不是脏啊，这是历史的见证。热锅凉油，放点豆瓣酱，葱姜蒜到里边，大料，叫这个鳝鱼到里边。2瓶小皮皮，加入生命源泉，料酒，盖上锅盖，炖它半个小时。真往里边撂，真往里边撂。人家锅烧炸了，撂满了个瘪的，别撂了。老板，你哪知道来？马上做好饭了，你是专等着吃的呀？不是，这个是姐。你看这俩小孩见着你催呢，现在。这谁？他叫啥名啊？不知道。他叫老飞，你叫小飞。老飞。对，啊。我要刮哪了？拿啥？西瓜。你靠你那天天来，天天买东西。我的猴哎，他又能，你这天天来，你到门白来了，老费。我这是你认真呢，天天来，天天买东西。买个2的现在的管吃，这个在北京。给你管，走。谁？你老费叔叔买的瓜给甜。甜。你咋不吃了？谁吃了？吃饭的时候。跟我吃饭嘞。说的可以了，这月给他弄一身新衣裳。管。这是俺直播间之前一个小姐姐给他买的，然后我一直没给他。你不得都叫他穿新衣裳，他那旧衣裳他都不穿。你给他100套他都给你穿完。那一会儿我讲，省心钱。你买个小孩儿，就咱那大人也有心里也不穿旧的嘞。爷最调皮的你看咋个？给他老表，给东东，爷他鼻子是不是分的辣椒螃蟹？爷我见他时候一个脸上白着头香，那俺那门口那有一大片蟹，你咋弄的？给他床上蹦着玩这个脸，太老了，可不知道看哪个了。人家不知道整沙拉做出来。他往那个估计他往那一蹲，叫鼻子叫他使劲流嘞，好流一片。该那调皮了，听到没有？身上都没烤过，疼不疼？他不知道疼，人家手给他割几刀子都不知道疼，连哭都不哭，自己叫手捧人手机给他弄半截，都不知道都不哭，都不知道疼，不知道疼吗？给我好看。看见没老费？我这这都是伤口，这还有嘞，我这割的怪黑呀。这割一圈儿，看到没有？这割一圈儿，这都是嘞，太可爱了。有一条鱼还生皮。那你咋呢？你俩这边都还好条皮。哦，家人真是打架嘞。你俩还回家了吗？你俩谁能打过谁？你能打过东东？那你真能耐你。你怪牛逼！东东，你能打过他？可装！你能打过他，他能打过他，谁也不服谁，谁也不服谁。厉害吗？老板，及时一到，开锅。开锅！香锅嘞，好嘞，真香啊，真香！我看着都是食欲。哎呦，慢慢来烫吧。哎，烫叶子了，来。吃饭，快坐！快吃饭。东东，
吃饭快点。飞爷啊，看看，整根儿的，尝尝，烫了慢慢吃。断了，吃吧。来，老弟，好，我自己来。好。我也来一个。烫慢点哈。你看烫的都光抻舌头啊，别抻舌头吃饭。慢慢吃，烫冷了再吃，知道吧？可好吃啊？可好吃啊，东东？好吃。好吃。这味儿真绝了，辣的很。可以，可以，我也是真绝了。还是那个味儿。可以吧？哇，真绝了！辣的很，香的很。你这属于管当大厨了，管当大厨了。我以前就是大厨。你以前都大厨，管。真香。还是你会吃。吃虾，我给你剥俩虾这种。吃。来，我给你弄一个。来，谢谢父。吃吧。搁这碗里自己剥自己吃哈。烤这鳝鱼真美。真硬我的天。人揍绝了。东东，我听讲你那个夫妇嘞，你爸今儿回来了，到家没？你爸回来浇地的，叫你爸给你买点衣裳，叫鞋换换，听见没有？你给恁家条件比小贝好一点，叫你爸给你买，你爸不搁家了，搁我这个吃玩没事哈。东东，明儿我领着你，叫你头给你检验，听见没有？听见。你看头发太长了，回去接着洗澡啊。你也洗澡啊。老弟以后来可不能再买东西了啊。好歹都自己人，你不能这样子。我没买啥，啥也不能买，以后就哄人来，咱害到咱弟兄俩搁一块直播，知道吧？挣钱都不容易，别瞎花钱。我也劝你买俩瓜吃。到明儿别买了哈。好。兄弟们，这期视频俺就先到这儿了啊，然后咱们下期再见，拜了个拜。